掐比较充足，每个人都可以有一只。你不够吃啊，那怎么着也得先得请我们吃呀。剥虾酿酒，近日郑州市第七高级中学的生物实验课在网络走红。从教11年的刘华全是该校生物教师，他不仅会买鱼小龙虾教学生解剖，也会带着学生到户外认识植物。学生们表示学玩吃均不误。我们做的实验很多啊，像这个动物学的，我们就是主要是一些无脊椎动物的解剖，就是不见血的那种。然后那个像这个植物学，我们经常到户外去做一些分类的实验。另外我们还会做一些这个微生物，做培养一些菌啊、真菌啊、细菌啊，这是咱高中教材里有的，让他自己利用微生物来发酵酿酒。在解剖小龙虾的实验课堂上，学生们各个摩拳擦掌，听完老师讲解，他们拿着挑选的小龙虾，有的单独行动，有的两两结伴，一旦遇到难题便会与老师一起探讨解决。我们研究了很多问题，然后就是也是比较艰深的，我其实我不一定能解决得了，然后呢很多情况下都是我们大家一块儿在研讨，我觉得这个氛围特别好，相互协作，我觉得也是他们以后他必不可少的一点。因为现在的科研一般你很难说是一个人来完成一个项目，都是大家一块来配合。刘老师告诉记者，他们这个生物实验兴趣小组有一些学有余力对生物感兴趣的学生组成，多数都有志于以后在生物学领域或医学领域发展。课程根据学生的时间设定。疫情之后，我对这个医生这个职业就是充满了敬意，然后也充满了向往，所以说就特别喜欢生物这个科目，以后在大学准备学医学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科目，所以说现在就是想提前了解一些生物的这些知识，就选了这一门课。刘老师还介绍，在生物实验兴趣课上，学生能把书本上的知识与动手实践相结合，提高了学生的学习兴趣。该课程目前已举办了3届，多数学生的成绩不降反升。上一届的学生参加那个全国生物联赛，在咱们河南赛区，一等奖有1个，二等奖有6个，然后还有这个三等奖。他现在学的这个东西虽然不是高考直接考的，但是他通过这个过程，他提高了他的学习兴趣。他们到高三以后，他们的家长给我反馈说，好多孩子他们的成绩比他参加竞赛之前他并没有下滑，甚至还有提高。做实验主要可以了解一些没有学习过的知识，本来就是吃货，就再多玩一会儿。反正学肯定不能误了吧？吃那肯定不能误呀，干饭人怎么能误吃饭呢？玩，这不就算玩了吗？